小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雷雀老师。今天我们要来上我们的华语课。在还没开始上课之前呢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华语课本幼儿一、华语活动本幼儿一和你们的习字本二。今天老师上课会用到这三本书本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华语课本幼儿一，请打开第38页，学习生字，学习生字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老师要教你们的字是黑。小朋友们，跟老师读一次黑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字卡。黑，黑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一起来数一数笔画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数多一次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，十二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黑色的东西有什么呢？好，小朋友们，这是黑色的黑芝麻，这是黑色的小狗，这是黑色的 T 恤，这是黑色的小猫，这是黑色的锅，这是黑色的高跟鞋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跟着老师一起来写一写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跟着老师一起来读一读。小蝌蚪，细尾巴，身子黑，脑袋大，水里生，水里长，长着长着变青蛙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黑字圈起来，黑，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39页。学习生字，学习生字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老师要教你们的字是白，跟老师读一次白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字卡。白，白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数一数笔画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数多一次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，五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白色的东西有什么呢？好，小朋友们，这是白色的鞋，这是白色的杯子，这是白色的羽毛，这是白色的白萝卜，这是白色的牛奶，这是白色的白纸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老师一起来写一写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
好，小朋友们，跟着老师一起来读一读。公园里花儿开，红的红，白的白，花儿好看我不摘，大家夸我好乖乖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白字圈起来，白，圈起来，白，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40页。儿歌，儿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老师要教你们唱儿歌。在还没开始唱儿歌之前呢，小朋友们跟着老师一起读一读。蓝色是美丽天空的颜色，红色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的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霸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跟着音乐一起来唱一次。蓝色是美丽天空的颜色，红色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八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儿歌已经唱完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华语活动本幼儿一，请打开第37页。单元9，我喜欢的颜色。单元9，我喜欢的颜色。把相同的字圈起来，把相同的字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长方格里有什么字呢？跟着老师一起来读一读。黑，黑，黑，黑。红，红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问哪一个是相同的字，是一样的字呢？黑，黑是相同的字，我们把它圈起来。黑，圈起来。红不一样，不要圈。写一写，写一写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黑的笔顺写一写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写多一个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虚线把黑字写一写，以完成今天的功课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跟着老师一起来写一写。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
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38页。单元九，我喜欢的颜色。单元九，我喜欢的颜色。沿着虚线画一画，然后想一想，如何把纸面上的云显得更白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长方格里有什么呢？这是云，这是云，这是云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沿着虚线把云画一画，沿着虚线画一画，慢慢的画起来，画起来，沿着虚线慢慢画。沿着虚线慢慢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画另外一个，沿着虚线画起来，慢慢画起来。慢慢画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画最后一个，沿着虚线画起来，慢慢画起来。沿着虚线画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已经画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想一想，如何把纸面上的云显得更白呢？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蓝色的颜色笔，我们把天空涂上蓝色。好，把天空涂上蓝色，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。在格子里面，慢慢涂哦，涂得漂漂亮亮、美美的。的漂漂亮亮的。慢慢涂，的漂漂亮亮的。漂漂亮亮，慢慢涂。慢慢涂哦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已经涂好了。写一写，
写一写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白的笔顺写一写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写多一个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虚线把白字写一写，以完成今天的功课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跟着老师一起来写一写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把草涂上绿色，涂上绿色，上绿色，涂上绿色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已经涂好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39页。复习，把色彩填满世界，把色彩填满世界。蓝色的池塘，蓝色的池塘。黄色的鸭子，黄色的鸭子。绿色的草，绿色的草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以下的图片。这是池塘，这是鸭子，这是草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蓝色颜色笔。我们要把池塘涂上蓝色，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，慢慢涂哦。慢慢涂，慢慢涂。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。慢慢涂。慢慢涂，涂，涂没？涂没没？慢慢涂。慢慢涂，涂上蓝色。
蓝色。涂上蓝色，慢慢涂，慢慢涂，慢慢涂哦，慢慢涂，慢慢涂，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，慢慢涂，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请拿出你们的黄色颜色笔，把鸭子涂上黄色。慢慢涂。涂在格子里面，很棒。慢慢涂，把鸭子涂上黄色。慢慢涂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请拿出你们绿色的颜色笔，把草涂上绿色，涂上绿色，慢慢涂，涂上绿色。把草涂上绿色，上绿色。慢慢涂，涂上绿色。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40页。颜色有限，创意无限，让小朋友沉溺在颜色中。准备两张正方形的白纸，然后把花和叶子涂上你喜欢的颜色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正方形白纸。今天老师教你们做花朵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跟着老师一起来做第一个步骤，把纸对折。
好，小朋友们，接下来我们做第二个步骤，把右边折进去，左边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接下来我们做第三个步骤，第三个步骤是把左边折进去右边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要做第四个步骤，第四个步骤呢是把多余的尖角折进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花朵就做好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正方形白纸，今天老师要教你们做叶子。第六个步骤是把纸对折，再把纸打开。第七个步骤是把右边折进去，再把左边折进去。第八个步骤是把纸关起来，再把下面的部分往上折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浆糊。我们把花朵沾上浆糊，贴在叶子的上面。我们的花朵和叶子就完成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花朵和叶子就已经完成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现在我们要把花朵和叶子涂上颜色。小朋友们可以拿出你喜欢的颜色，把花朵涂上颜色。老师拿出红色的颜色笔，把花涂上红色。小朋友们慢慢涂，涂在格子里面，把花涂上颜色，慢慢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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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花朵已经涂好了，现在我们要把叶子涂上绿色。小朋友们记得叶子是绿色的，小朋友们请拿出绿色的颜色笔，把叶子涂上绿色。慢慢涂，慢慢涂上颜色，慢慢涂，涂上绿色。慢慢涂上绿色。慢慢涂上绿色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花朵和叶子已经涂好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拿出你们的习字本二，请打开第29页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今天老师教你们的字是黑。好，小朋友们跟着老师一起来写一写，竖一横折二点三 P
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。把黑字圈起来，黑色，黑色，黑鞋，黑鞋，黑，把黑字圈起来，黑，把黑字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横折的笔顺写一写，横折，横折，横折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点的笔顺写一写，点，点，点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黑的笔顺写一写，竖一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，竖一，横折二，点三，撇四，横五，竖六，横七，横八，点九，点十，点十一，点十二，十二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把十二写在这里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打开第三十页。今天老师要教你们的字是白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跟老师一起来写一写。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。把白字圈起来，白色，白色，白云，白云，白，把白字圈起来，白，把白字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撇的笔顺写一写，撇，撇，撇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把横折的笔顺写一写，横折，横折，横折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请跟着白的笔顺写一写，撇一，撇一，竖二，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撇一，竖二，
横折三，横四，撇一，竖二，横折三，横四，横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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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五画。好，小朋友们把五写在这里。黑，一竖，二横折，三点，四撇，五横，六竖，七横，八横，九点，十点，十一点，十二点。十二画，小蝌蚪细尾巴，身子黑，脑袋大。水里生，水里长，长着长着变青蛙。是美丽天空的颜色，红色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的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八哥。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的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八哥。白，一撇，二竖，三横折，四横，五横，五画。公园里花儿开，红的红，白的白，花儿好看我不摘，大家夸我好乖乖。是美丽天空的颜色，红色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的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八哥。熊熊燃烧的火焰，白色是冬天雪花飘飘，粉红是我的小小手，褐色是泥土的颜色，灰色是大象的厚厚皮肤，黄色是酸酸的大柠檬，黑色是一只小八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的华语课就上到这里，我们下个星期再见，拜拜。